男嘉宾小鱼，21岁，来自辽宁，自由职业，有请小鱼，有请。女嘉宾小丁，21岁，来自福建，学生，有请小丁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谈了几年了？谈了有1年了。1年了啊？是。这个怎么认识的呀？当时我们是通过打游戏认识的。啊，通过打游戏咋认识的呀？当时我还在部队。然后，因为周六周天我们会发手机，然后经常也因为没事会打一些游戏。在游戏中，然后认识了他，后来在网上先开始的网恋，然后我9月份退伍的时候，就在现实生活中确定了爱情。现在为什么来我们这儿呢？我们俩在一起也快1年了，但是还是会就是过程中会觉得很容易发火啊，还是会有很多矛盾。谁容易发火？他容易发火。哦。火有多大呀？为什么事儿发火呀？像他有一些女性朋友啊，然后那些女生会找他，比如说做 PPT、做表格，还会叫他帮忙去刷一些明明很简单的网课啊。但是作为女朋友，那我肯定不开心，我男朋友要帮别的人做事情，还是别的女生，然后2个人就因为这件事吵过几次架。帮刷网课是确实有一次给我打电话，而且你也在我身边，说找我帮忙刷一下这个网课。那去年我帮人家刷过，然后我就说帮人家刷一下很正常啊，就把手机软件一打开，在那儿一挂，帮人家挂一下，其实也很方便的一件事，也就这一次。那一次我自己在做我们社团一个 PPT， 突然有一个女生找他说让他帮忙做一个 PPT， 我也在做 PPT 啊，你怎么不帮我帮他？那我肯定生气啊。那上一次你跟我舍友2个人打游戏打到3、4点钟，还打着语音，又算什么？打游戏的话，因为我们是有一个群，我是管理，每天晚上都有一个上线，会有一个活动。每天晚上我都会在群里发语音，刚好他舍友也在玩那个游戏，就也在我们的群里。我又不是说跟你舍友单线打电话。那平时就算不是这次凌晨3、4点，你跟我白天打语音的时候，时不时还星星我又报了一个什么，瑞珍你跟他说一声，或者怎么样，你们俩拿着我的语音聊得那么开心。那你说到这，你也打游戏，你自己也知道，有时候打游戏，你比如说报了一个好点的装备，或者说你打游戏的时候，出了一个什么好的东西，你也会跟你的这一群朋友发一个，我报了什么什么，开心，可能说就气他一下，怎么样，我有你没有吧，并且说你舍友，你说白了在你身边，我说就喊他一句，跟他说一声，开玩笑的一句，毕竟我们也确实都比较熟。你不能打字跟我舍友说嘛，非得在语音里就一句一句。让我互相传达。老丁，你是不是特别在乎你？对。他是不是对这种小事儿，你们在这个生活当中，他老会跟你提起，是不是？有时候发一些小脾气吧，可能毕竟说白了，自己女朋友，你发一些小脾气很正常。我哄你，我惯着你，没事行，我哄你啊，你想吃什么？行，我带你去，你别生气了，我哄你都是应该的。所以我想问，你看这不脾气挺好的吗？但他也有脾气不好的时候呀。就我前段时间他过生日嘛，然后我当时想说给他一个惊喜，我自己让我舍友也都瞒着他，我偷偷跑去辽宁找他。然后那天要订回来的车票，我们当时最晚的一班车是6点，我从他那儿回来，我也来得及回学校。那当时4点、6点都有车，最后我想说抱着说多陪他2个小时也挺好，反正都来得及，那我就订晚一点那趟，订6点多。结果到了车站，我们那天3点多就到车站了。他就开始生气，说你什么你都不听，我让你订4点的你不订，然后现在怎么办？就这样了吧，就自己要在车站，然后就开始凶我。前一天我也跟你说过，说我们订4点钟车吧，比较方便，而且你第2天还要上课，你那么晚回去休息干嘛？还有一个就是当天确实我们3点多到了车站，然后当时我去问说能不能进站去送，也不行，然后我说那你自己进去吧，我确实就是很担心他。女生一个人，身为男朋友我不放心，我感觉是正常的。可能当时确实就是关心则乱，就是当时脾气很不好，就一下就是上来脾气了，说，你怎么什么都不听？我跟你说了订4点的，那是不是我给你送到，你直接上车就可以走？你订6点的，你自己还要在这待着，我又不想让你在外边也都挨冻。还是关心。那我不是想多陪他2个小时吗？没必要突然就凶我呀。然后前段时间，当时有一个活动，我们俩2点要到那边，当时是1点多吧，我们从学校走，当时我要打车，车的定位是跑到旁边的宿舍楼，但是我们俩在食堂，我们就走过去一下嘛，然后他就开始说
你怎么什么事儿都办不好啊，然后开始凶。然后上车的时候，我先坐进去，没有把包挪开，然后他就站在车门不进来。等我把包一挪开，他就把自己的背包扔进来，然后砰的一下就把车门关上坐进来了。当时我们是说2点钟有一个活动，我们要去，我没记错1点20，你跟我说走啊，我们去先吃口饭。我说那时间肯定来不及，毕竟你也没去过，我也没去过，我们不知道有多远。看地图导航的话，可能要10几公里，那可能万一堵点车什么的话，可能就也得40、50分钟，可能接近1个小时，我怕来不及。我说不吃了，怎么样啊？非要去吃。可能说在你的观念里，时间观念不是很重要，可能在我的观念里，时间观念就是很重要的一个东西。毕竟在部队待了2年，真的是有1分钟我都不想耽误，宁可提前，我不可能提后，我不可能说，哎，我们去吃个饭，晚个5分钟，晚个10分钟，我是因为这件事情生气。你说就是个小事儿，没必要跟我直接就发火呀。就是脾气暴，老是跟我吵架。是你说我脾气暴，那这会儿你惹我的时候呢？我哪儿惹你了？我们现在处了1年了，你现在的空间里还全都是你前男友的照片吧？我现在空间里挂着就2条有我前男友照片，一个是我自己的生日，我发了一个我自己生日的总结，然后一个是我年终的总结，然后就有那么几张他的照片。你自己还知道有那么几张？1年了，确实，别说是我了，你说任何一个人吧，自己女朋友手机里空间里全都是前男友的照片，你发过跟我的吗？我发过。露过脸吗？朋友圈和空间都发过。露过脸吗？要么一个手，要么一个冰淇淋。2个人一起比心的，有2个人穿情侣装的背影。背影，为什么是背影啊？女生发照片肯定都是，哪怕是发合照也是挑好看的嘛。然后我平时又懒，不想用手机 P 图，然后也发了一些其他的呀，什么2个人拿一模一样的东西什么的。对，他问你是为什么不发他正脸？我不是说不发正脸的事，重要的是为什么你现在空间里还是有你前男友的照片？那我自己的年终总结，我自己的生日，那这些照片我没有必要删呀。他其他的一些东西给他发的生贺什么的我都删了。然后你不喜欢我手机里有什么，因为手机云相册嘛，我明明换手机了，但还是有那个照片，那你不喜欢我也都删了，短信也删了。你这掩耳盗铃吗？把自己的删掉了，别人能看见的留着。我真是不懂。你说空间里的东西所有人都能看见，别人打开你手机空间，点开一刷是我的背影，我和你比心，我和你一起买冰淇淋，我带你出去玩，怎么样，再往下刷是他的脸。我真的想不通。我也特好奇啊，就他这么在意这个事儿，你给他发2张正面的不就完了吗？就平时没有拍什么照片，可能2个人出去玩，拍的更多的也是吃的。不是，他都这么在意了，为什么不满足他一下呢？那也有拍了，那就懒得 P 嘛。女生肯定要发一些自己 P 的好看的照片。你就让他改脾气了，你就这事儿你就懒吗？那他可以自己 P 了给我呀，他也没有说要我发哪一张。你不发都行，但你能不能把你前男友的照片删掉？我真的是不懂，一个女生，都已经是前男友了，都1年多了，还要留着人家的照片，也不是你现在没有男朋友，你挂着就挂着了，是我一段回忆。你现在有男朋友了，你可以说你自己的东西你留着，但你把照片删掉不行吗？我这个听到这儿的时候，我听明白点，这问题到底出在哪儿了，有点意思了。今天是谁要来的呀？我要来的。你是觉得这个情感出问题了是吗？就老是吵架，因为他经常凶我，然后而且凶起来的时候那火气特别大。对，我也不知道，那你都这么凶了，每一次就说我们俩差不多了什么的，那这种话肯定会让女生觉得你是不是已经不爱我了？其实说白了就是在你的心里面，你觉得这段情感是出危机了，是这意思吗？对，并不像我们刚才听到的表象上面就这么点冲突，你会感觉到有大的暗涌在那儿，对吧？感觉还是挺对的，直觉是挺准的啊。这个心里头很别扭，对吧？是，老觉得自己好像位置不是那么稳固，是，或者说位置没有那么重要，对吧？是，好像在那个人的心里面还有另外一个人还在那儿呢，进不去，是吧？是，心里难受啊。行了，我们让老师给分析分析吧。看起来是表象是一段没有大冲突的情感，其实你仔细听下来会发现一些问题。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来，博宏兄啊，我们说男生
你很有女人缘，而且女孩子也很喜欢和你交流，你也喜欢帮女孩子去做一点事情。你认为你这是助人为乐呢，还是讨他们欢心献殷勤呢？但是有一点，他对这一个帮女孩子的事情，我感觉他是坦诚的，也是坦荡的。否则的话，他在帮这一些女孩子做一些事情的时候，他不会让你在身边，而且你在身边的时候，他照样回复，照样和他们聊天。这就说明他纯粹的就是在帮他们的这个事物当中，不涉及到任何的情感。我们再说到你，也是同样。你看，女生手机空间里有前男友的照片，我能够理解你的醋意，但你也要理解她的无意。她如果心中真的是有前男友，那不会是在手机上，而是在心里。但你呢，也要考虑她的感受。在情感问题上，女生和男生都一样，都很自私的。她的感受受不了，提出来了，我想这方面修正也是很简单的。你刚才一直在提她的脾气，每个人都有脾气。有些人我们经常说他好脾气，但他好脾气不等于没有脾气，等到一定的时候，好脾气也会变得有脾气。你们都才20出头，你也应该给他一个成熟的过程，但是你呢，也要给他一个成长的空间。恋人相处，我个人的感悟，最重要的是要有包容度，还要有容忍度。你们两个人的关键点、核心点，就是容忍度不够和包容度不够。我就说这一点。好，谢谢博峰兄，谢谢老师。苏老师。小丁哈，我直截了当的问你一个问题啊，是不是今天来到这儿是铁了心想跟这个男人分开的？是不是？不知道。那你是觉得他如果做出调整，你还愿意继续跟他在一起吗？会考虑。反正我的感受是，这个女孩子你们两个人之间的这个地位是严重不平等的。你是时刻需要优越感，在爱情当中控制他的这样的一种状态。但如果说你再这样继续的要求和控制下去，我相信这个男人他对你的这种脾气不好会更加升级，这是需要你们两个人考虑的。我不觉得分手是一件不好的事情，如果这个爱情进行不下去了，分手是很正常的，但是我们应该诚实的面对自己的内心。好，谢谢苏老师。来，徐总，你的前男友脾气一定比他好。你手机里还有他的照片，即使现男友很介意，但你始终要摆在那里。1年多了，给到男朋友在你的空间里只有背影和笔芯，这使得你的男朋友其实心里有极大的不确定性，甚至于窝着一股无名之火。你没有在乎他的感受。为什么他总是容易发脾气？为什么总是？而为什么总是发脾气之后马上就道歉一直哄，都是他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他可能并不是因为某一件事情对你非常不满，是基于很多的事情，而起因最大的根结其实就是你前男友的事情。所以说每一次发了脾气之后他也是后悔的，马上道歉，但实际上他不知道真正是错到哪儿了，因为没有得到你一个正确的一个回应。所以说你们俩之间的问题还是蛮大的。其实你潜意识里是把他和你的前男友在做比较，只不过你没有直接跟他说而已，但是他能感受到，他也不知道怎么去做。因为的确你们俩之间有很多性格或者习惯上的这个差异，但这是如果说对方都是真心的话，这些都是可以磨合的，但是你并没有交出你的心啊，这是为什么？所以说男孩有的时候其实你不知道应该往哪儿去使力，但是所以呢你采取的方式就发脾气发泄自己的情绪，这是不对的。这是即使你们俩现在分开，但今后有别的女孩，你也一定要知道问题到底出在哪儿，说出来看他真正在乎不在乎你。如果不在乎你，不在乎你的感受，发脾气是没有用的。
离开反而是最有效的。就这样。好，谢谢曲总。来，涂老师，这男生每次吼你的时候，你是什么感觉？就很委屈，明明是一件小事儿，但是他却要那么凶。你还有别的感觉吗？感觉就这么凶，是不是没有那么喜欢我了？他平时吼你的时候，你会觉得他很粗鲁吗？有的时候会。先说一个词叫距离。你跟别的异性距离更近，你显然离自己的爱人的距离就更远，对吧？你承认这个道理吗？其实一直以来，男生和女生最大的对于距离的属性就是女人好像天然知道边界感，对吧？但男生好像因为幼稚或者是不成熟，他老是保持不了和异性之间的距离。比如说一碗泡面的距离，比如说一根吸管的距离。所以女生其实天生对边界感就很强，她知道跟异性应该保持什么样的距离。但如果一个女生她和别的异性的距离就是暧昧不清的，那我只能说这个女生其实不太爱这个男生。就比如说你离前男友更近了，那离他就一定会更远。刚才苏秦老师说必须诚实的面对自己的内心，你承认吗？你承认当然你现在跟前男友是没有感情，这我是信的。但是当初在爱的时候，你爱前男友和如今你爱现男友，你更爱谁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，但是你的行为已经说明了一切。如果你现在爱的是他，那你心心念念的就应该是他，你不要用不知道这种东西来模糊自己的感受。而对于男生来说，虽然男人没有女人那么天生的有边界感，但是有一点可以让一个男人自动的形成距离，就是他心里装下了一个女人，他就会刻意的和异性保持一定的距离，他生怕让自己所爱的人会不舒服，他会自然而然的去保持那种边界感。但是我觉得这个男生和其他的朋友，比如说做作业也好，打游戏也好，他好像也没有那么爱你。但其实真正在这段感情当中，走还是留，要靠你自己来决定。好吧，就这样。好，谢谢涂老师。男生其实在这个情感里面是有男生自己的感受的，对吧？是啊，刚才你听了4位老师的分析了，对吗？听了啊，有道理吗？有啊，这道理是今天才明白的，还是其实他们所说的女生对这段情感的不确定也好，或者说女生没有那么爱你也好，这样的感受是因为听他们说了你觉得有道理，还是说在日常生活里面其实你是有感觉和感受的？怎么说呢？道理有，可道理谁都能讲，都懂，套自己了，总不是一样的东西。不是，你感受到了吗？有感受，有感受和感觉到，哎，这就是一个特别奇妙的事情，这就是爱情当中特奇妙的事情。你看，他是感受和感觉到的，但是他在说感受和感觉到的时候，其实给了一个态度，让我分，我还分不开呢。因为他前面有一句话，他的原话是：道理谁都知道，你没有切身的去感觉和感受。所以，你有想过，你心目当中这个挺木讷的、脾气有点暴躁的这么一个男生，其实他情感还有特别细腻的那一部分，你心里那些细小的波动或者一些想法，其实他都感觉到了，你想到过吗？但是有一点你是骗不过你自己的，这就是感觉和感受。你对哪个男人的感觉更好呢？他们更吸引你呢？你不用回答我啊，你不用回答我。但是我想这至少是一个爱情很重要的基础，都不要勉强自己。男生也是一样的，谁没痛过呀？就痛是你成长的一段经历，失败也是成长的一段经历，也别骗自己，因为有些不属于你的东西，你勉强拿到手里，它也不会是你的。感情就是这样，攥不住的。来，接下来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，真情60秒。在一起1年多了，今天
没什么想说的，就想问你最后一句：在一起还是分开？在一起是这么长时间了，但是你每一次凶我，都会让我担心，这个人是不是不要我了？他是不是没有当初那么喜欢我了？我也会害怕，我也会希望你能温柔一点。我一直都在改，改成你心中的他。来，请亮灯啊！谢谢两位的坦诚啊，请回吧，谢谢你们。请关门啊！1年多的这个情感历程被4位老师剖析之后，忽然可能自己都觉得啊，原来我们这段情感是这样的。所以当真的有人要做出决定，甚至想到分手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他的泪水就流下来了。但是我们仔细想一想，在生活当中很多流泪的瞬间，恰恰是让你成长的瞬间，因为那个时候你真的感受到了和悟到了一些东西。请开门。就在一起，谁让我们相遇？以后的日子，我们一起相依。我会宠着你，我会纵容你。谁来，负你，我就站出保护你。就在一起，一生相守。不管因为什么回来啊，至少在这个现场这一刻的决定是2个人还想好好在一起，对吧？是。那请你们记住老师们今天分析的那些东西，如果有，请去掉它；如果没有，那是最好的啊。在情感的道路上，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绝不要欺骗自己，因为欺骗自己不可能欺骗一辈子。你在某一刻欺骗自己的时候，其实就是在欺骗那个身边的人。来，我们有请我们的小话筒，有请。行了，回去吧，谢谢你们啊，请回啊。